又到了绿竹笋盛产的季节，今天就到产地把最新鲜的绿竹笋带回家，煮一锅古早味笋子粥吧。欢迎收看克里斯餐桌，我是 Chris。台北市绿竹笋的品质为全台之冠，有着阳光、土壤、水的天然优势。12个行政区中就有9区种植绿竹笋，包括木栅士林、北投、内湖、景美、南港、大安、松山、中山区。而绿竹笋的产期为每年6月到9月，是正值湿热的天气，所以今年 Chris 又带大家来直击产地，看看最新鲜的绿竹笋。这次来到的是士林区，由士林农会安心鲜笋班班长阿元，听听他们这一代青农如何看待这片土地。我是第3代了，爷爷民国50年左右的时候来到这边，他一开始是种水稻，然后后来因为环境变迁，水源渐渐减少，才开始在桃园改良场的推广下面改种绿竹笋。没错哦，这边阿元提到一个重点，台湾的农业之所以能稳定发展，其实是因为农业改良场、农会和农民之间形成一条紧密合作的链条，才能让台湾的农业一直进步。一开始有去外面工作，但是当家里的长辈都不在的时候，你家业一定要接起来。以前经营的客户也会打电话，每年都会打电话来问说，有没有绿竹笋？对，你被人家需要的时候，会有一种归属感，或者说成就感、使命感就来了。对，使命感就来了，就只好脑袋一冲就跳下去做了。之前采访过的小张，正是阿元的堂哥，说起以前被竹蜂叮咬满头包的经验。而对阿元来说，最辛苦的点在哪里呢？结果做下去就是一把鼻涕一把眼泪。跟长辈相处你会问他说你这么做的原因是什么？他就说以前这样做，照做就对了。对的，按那走。但是还是要听奶奶的话。对，传统的种植就是土盖好之后就不浇水，就不管它。看天吃饭，看天吃饭，雨后春笋啊。其实绿竹笋蛮吃水的，新的管理方式就会有让我们去浇水，你顺便把那个蚜虫啊，或者是其他这个虫子、春象啊之类的冲掉，这样子。所以刚刚那些接水的设备、那些管子都是你后来才弄的。对，奶奶是没办法接受那样子的事物。她一定觉得说没人安内啦，厨师也是这样子，先旧交替都会这样。这一点我能感同身受。以前当学徒也常被老师骂，没人安内啦。但我觉得这非常重要哦。新旧观念交替固然会有阵痛期，这代表时代在进步啊。前人守住这片土地，后人才能持续改良进步，让消费者都能吃到好吃的绿竹笋。绿竹笋一挖起来，它就会开始氧化。最适合出土的时间大概15到20度的土壤的温度。它如果太高的话，它起来的话会老化的很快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是挖起来30分钟内赶快把它送育的，不然就是直接送到市场去。最早的话，我印象中有到从2点就开始，凌晨2点钟就开始挖。2点哦。对，然后一路就挖到5点钟，先送一批。知道你们现在吃到的绿竹笋有多珍贵了吧？笋农从半夜开始采收，便是争分夺秒，对于温度跟时间都十分讲究。而且跟你们科普一个小知识哦，能在夏季吃到每天现采的鲜嫩绿竹笋，可是我们台湾人专有的福利哦。我人就在产地，当然也不能错过。那现在比较流行那种产地到餐桌，有些主厨都会早起去市场，或者像我一样去鱼市场直接抓鱼回去。那有没有什么餐厅老板还是主厨为了笋源去找竹笋的？目前我们家没有。目前没有。好，那我今天就当第一个，带我找个最新鲜的竹笋，我去做菜给你吃。好，走。哇，赞！新鲜的竹笋，走。红葱头、虾米、干香菇、猪肉，便是我们台式咸粥的起手式。特别是这个五花肉啊，古早味的咸粥就是要猪油才香。当你看到我拿出新鲜红葱头的时候，就要注意啦，代表我今天又要做手工现炸的油葱酥了。做咸粥你不见得一定要从白米开始炒，
煮方便的话，用煮好的白饭也可以，还可以清掉你冰箱的隔夜饭哦。记得任何有加干货的料理，第一步都是要泡水，把干货充分浸润膨发后，再把水拧干。在料理过程，水或油都可以顺利的进去组织内部，使其受热，把味道带出来。所以料理真的就是一场干了又湿，湿了又干，干了再湿的过程。泡完干货的水，这次你就留着下次煮汤，因为干香菇的味道比较重，很容易抢走绿竹笋的风采。芹菜有什么好讲的？这边有2个冷知识要跟你分享。首先得把叶子摘掉。虽然叶子一样有芹菜味，但是它吃起来苦涩，所以通常都直接丢掉。好了，摘完的芹菜长这样子，光秃秃的。第一个冷知识就是，这个在传统市场，你可以跟摊主说你要买芹菜尾，台语叫芹菜尾，发音要标准哦，不然人家以为你要收喷。拿出来就是长这样子，摘掉叶子的芹菜，通常都是供应给小食摊在用的，可以省去摘叶子的功夫。至于叶子，除了控汤以外，还可以这样子做。没错，打微波打到干，跟我们之前做干燥巴西里叶一样哦。没错，这就是第2个冷知识，把叶子用微波炉分次打到干燥，再捏碎，你就得到香气浓郁的干燥香草叶啦。做好的干燥芹菜叶盒子装好放冷冻，放上1-2个月都不是问题。如果你是芹菜香菜控的话，绝对要尝试看看哦。撒一点在你的贡丸汤里面，味道很上头。但是对讨厌芹菜的人来说啊，这简直是毒药。其余的芹菜尾切成长宽一致的颗粒状就好，切出来的芹菜通常就称作芹菜珠。再用保鲜盒装起来放冰箱，1周内用完。大多的中式清汤类，尤其是有大骨的或是丸类的，加点芹菜味道就对了。之前教过的手工油葱酥是切成细丝状的，今天我们做另外一种切法，把红葱头切成约1公分宽的颗粒状。这样子前置工作对于刀工不好的朋友来说相对友善。扔进锅里，再倒入冷油，油类请选择没有味道的中性油，我今天用的是葵花籽油。上炉台开火，保持小火，不时翻搅一下，避免边缘烧焦，并且确认葱肉有全部打散，没有堆叠在一起。这种后切的方式，在你的前期下刀容易，但相对的它排水过程就比较慢。它有一个好处啦，就是比薄切的更不容易烧焦，就是要炸比较久就是了。直到像这样子，没有什么油泡，而且全部上色，没有白肉就可以起锅了。过滤，这样子你就得到油葱酥跟葱油了。记得底下要用耐热容器哦。过滤后第一步必须刻不容缓的打散、吹风、降温，这一步很重要哦。起锅后的温度还是有可能让油葱酥烧焦的。吹凉后拿一个盒子，底下垫擦手纸装起来，这样子你就得到后切版的手工油葱酥啦。后切版的风味会比较浓郁，使用上下手轻一点哦。辛苦带回来的绿竹笋要怎么做才能发挥它最大效益呢？在过去煮笋子的经验中，得知一件非常重要的讯息，就是连壳下锅煮的汤本身就是甜的啊，只是带壳煮多少都有泥沙啦。所以这次我决定这样子做，一样把外表冲洗干净，避免把泥土带到砧板上。用你的刀尾从背部刺下去往前推，到抵到砧板不能动的时候，刀子卡着笋子放倒，把壳扒开，再把外面较粗的皮削掉就好了。如果你没把握这样子削，也可以用削皮刀。笋壳丢进锅子里，再洗一次。笋壳剥开后，就可以把夹缝中的泥沙都洗掉啦。上炉台，加满开水，开火，撒一把米。由于这些绿竹笋本身没有出青，不会苦，就算有苦味，也会在水滚后大部分挥发。加入白米可以再将苦味吸收得更彻底，这能让煮出来的笋壳汤更清甜。大概煮个20分钟就可以放凉过滤使用了，所以处理竹笋这步也请提前做好哦。而这段时间就可以拿来切笋丝备其他料。竹笋你不一定要切丝，然后切片、切块、切丁都可以。通常我会建议切越小越好，这能让你每口粥都吃得到又甜又脆的绿竹笋。干香菇蒂头切掉，这个是日本的椴木菇，菌柄特别肥厚，也比较难浸透，所以就不用了。再把菌伞切片。虾米泡发后个头又大了不少，我会建议下个几刀改小一点。当然，如果你不介意不切也可以啦。好了，干货部分完成。五花肉去皮，由于猪皮非常难煮透，所以一般料理中，除非你要长时间炖五花肉，否则一律建议将猪皮先去掉。
猪皮留起来放冷冻，下次要卤肉的时候一起卤。当然选择五花肉，无非就是涂它的猪油。如果你不在乎这些，也可以选择现成的绞肉或肉丝，简单了事。切下的猪油可以再切小一点，这可以让它在下锅后更快逼出油脂。再切点肉下来，你要切片切丝都可以，不用太多哦，大约150公克就好了，毕竟它不是主角啊。好了，挪个位置，这样子要切的材料全部完成了。先从猪油开始煸吧，先下一半好了，不够再加。先在锅底慢慢炒，直到开始出油后，集中到一边，用半煎半炸的方式，它会出更快哦。如果觉得锅底油量够了，但是你的油块还很多的时候，可以先捞起来，留够用的就好。先下干香菇，干香菇要上色需要的时间比较长，同时也容易吸油，所以我们要确保锅内的油量是足够的。万一前期发现油不够，可以赶快加入刚刚的猪油丁，它会持续释放油脂。经过约2分钟，炒到像这样子，大概7、8成上色的时候，虾米下来，继续炒。大约经过2分钟，虾米也上色了，猪肉下来，快速打散炒熟就好。这边猪肉就不需要煸到上色了，前面的香菇跟虾米味道堆叠已经够了。来，竹笋下来，竹笋也要炒哦。绿竹笋有很多的水分，甜度也很高，让它接触热油，炒到出汁，笋汁再接触到锅底又会产生香气。这时候可以先撒点盐，预先撒盐调味可以帮助食材快速熟透。再来点白胡椒。我们刚刚不是有现炸的葱油吗？来点吧，多多益善。用葱油来炒竹笋，香啊！只可惜我的猪油没这么多，不然早就用猪油来炸油葱酥了。炒到笋子开始微软之后呢，下白米。炒米的时候记得火不要太大哦，因为淀粉多容易粘锅。但这也是我们另一个目的，在锅底制造出更多美纳反应，把香气都堆叠起来。那到这边可以看得出我犯了一个错误哦，因为我没煮过这么少的粥，太高估我的锅子了。我还在笑想能够一锅到底煮完，没关系啦，锅子太深，你们反而看不到我炒的状况。我们要炒到这样子，米粒要炒到透，让它吸满酱汁跟油，而且有点微粘锅，不用担心哦，别把米粒压碎就好。这样子炒的前置作业就完成了，接下来要加高汤。高汤来了，黄澄澄的笋汤，甜啊，下去吧。先倒一点，把锅内的焦化物刮起来，待会换锅再把水补足就好。一般从生米开始煮粥，所需的水量大约是1杯米兑上6到8杯的水。我通常都是先加到6杯而已，不然后面会越煮越稀。以我用的米杯可以装160cc来算，2杯320cc 再乘以6等于1920，我就直接算2000cc 了。来，油葱酥也可以下了。不对，都说后切板味道比较浓了，我这不知觉又下得太多了，赶快捞点起来。来换锅吧，虽然这锅也太大就是了，我们有介于中间的锅子。再补1公升的高汤进来。哇，满满的笋味啊！笋汤煮笋粥果然赞。再来就是盖上盖子煮个10到15分钟，白米已经炒过了，所以煮成粥很快哦。唯一要注意的是汤滚转小火，不时搅拌一下，避免粘锅。好了，我这个大约是13分钟而已哦。现在看起来汤还是蛮多的哦。但是待会白米还会继续糊化，变得膨胀。目前米粒的感觉是这样子，已经完全膨胀，但是没有到烂。在放凉的过程，淀粉会吸收更多水分，所以不要被目前的状态给骗喽。假如你是偏好更稀一点的口感的话，那就加多点高汤吧。附带一提，小吃店卖的咸粥也是这样子处理的，把粥煮到比较浓稠的状态，出餐的时候再加高汤煮过稀释，就是你们拿到手上的样子啊。我个人是偏好吃浓稠一点啦，这样才吃得饱啊。最重要的灵魂还是芹菜啊！出餐。好了，一碗充满古早味灵魂的笋子粥就完成了。把香菇、虾米的味道用猪油炸出来，加上手工后切的油葱酥，再加入绿竹笋高汤煮成的粥，最后用芹菜点缀出味道。每一口都是老灵魂，每一口都是鲜甜的绿竹笋。当然还有满满的淀粉。哎呀，不管了啦，美食当前，其余的明天再说。